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兰啊。今天来山里面钓一下鱼啊。下面有一个大天坑，我们现在下去找个位置，然后就开钓了。啊，就是这个天坑了，看一下啊，涨水了，现在水就有一点点浑。今天选择在下面这个位置啊，要走石头路下去。 哇，今天应该好钓，这个水浑成这样子，上面有一些树渣掉下来，还有这些瓶子是以前放这个长江钓的。啊，今天钓2只这个海竿，从外面走进来，现在衣服都湿了，太热了。啊，今天这个诱饵是这个脆，挂一条大的下去。 啊，这个天坑水非常的深，都是通往地下河的，那个深度是深不可测的。什么东西在叫啊？哇！ 好像下面有什么东西，有点像是个水流声。呜，有点可怕哦。想了很久了。 看一下，这种声音是否有一些恐怖？再说，在这山里面，这个天坑也是最偏僻的，现在又没有这个响声了。下去应该有20几米，20米应该有吧，大概。 好，现在杆子全部放好了。刚才那个地方应该是吸水的，或者是什么的，具体原因就不怎么清楚了。今天没有放这个浮标，也没有带这个铃铛过来，就这样子放的。这个线一动就可以拉起来了，就是有鱼在吃了。希望今天多钓一点鱼，现在等待大鱼上钩了。哈哈 哎呦，地茬又掉下去了，已经中鱼了。哎呀，中一条鱼，钓一个地茬。这条应该不大。小家伙，土货，土长脚，不错不错，先收起来了。 看一下，好货！这只又掉东西了。
继续。没有地叉，只能放在这里了。来了，中哦，这条是大的了，哇，挺有力气的，哦呦，大货大货！哇，哦呦！大鲤，哦呦！这条应该可以，是一条驴。哦呦！搞上来了。看一下，起码有个1斤多了，爽了爽了！啊，在这里有些乌油，有些危险，我先放到这个鱼库里面去了。不知不觉也钓了几个钟了。在这种地方钓鱼确实非常的清静，就听到鸟的叫声，别的就没有什么了，就在这里干等鱼上钩。好了，不钓了，现在已经有一些晚了，收竿再出到外面就刚刚好了。好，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2条鱼，一条这个土塘脚，还有一条这个鲤鱼，蛮大的，呵呵，可以了。好，那现在就赶着回去了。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